咱们养栀子花，很多人都会出现这种黄叶啊。你说肥也给了，光也给了，水也浇了，为啥还黄呢？集中在中部、下部的这种黄叶啊，还有咱们叶片边缘往里边去黄的这种黄叶，它属于一种消耗性的一个黄叶啊。什么叫消耗性的？消耗性的就说明这个植物啊根系吸收水分吸收的不好。虽然你土很湿。但是根系吸水能力不足。换句话说啊，就是这个根系可能已经受损了。那么栀子花出现这种，一般都是坎根的栀子花比较容易出现啊。那么花盆里边的根系呈现一个退化的状态啊，往往原盆土没动的情况，盆和盆壁之间有很大的缝隙。这时候咱们想解决这个黄叶啊，咱们就要换土。那么第二种情况就是咱们换完土了啊，它也会出现这种情况。那么首先咱们先讲一下如何去正确的给这种栀子花去进行一个换土。咱们给栀子花换盆啊，像这种发黑的这种根系啊，这都是烂根，是吧？咱们要给它抠掉啊。咱们抠的时候，你不要使劲去爬根儿啊，咱们抠土球，轻轻的抠土球，你用那个小耙子的一搅，是吧？把土球给它抠一下，里边的白根露出来了，这样这个白根才会长到新土里啊，它才会活，不然的话它活不了。咱们把盆面多余的土啊都给它咔嚓掉，盆面土不要埋那么多，底部的中间部位啊，咱们也给它进行一个梳理，是吧？发黑的都给它干掉。梳理这个啊，咱们就像梳头发一样啊，你这个硬梳的话，这头皮都干出来一个坑，是吧？轻轻的去梳理，露出来白根就 OK 了。这步很重要，很多时候咱们室内养花的时候不梳理土球啊，那么这个植物浮盆梳理比较慢，很容易你土不好盆不好的时候。给这个根系闷里啊，导致新根长不出来，最后这个花死亡。给栀子花换土，咱们需要酸性土啊，我用的还是咱们这个比较松软啊，排水、保水、透气性啊，包括酸度综合的都非常好的咱们这个种茶大货土啊。有烂根的时候啊，咱们不要去加底肥，咱们先把这花盆用土给它填满啊。栀子花种植有一项非常非常重要，是吧？就教你们的这个什么无敌铁砂掌，周边土给它压实啊。你用我的土。你要使劲点去压，给它压实啊！如果说你是大瓷盆啊，大瓷盆压完以后，咱们拍一拍盆壁啊。你要是塑料盆，你就给它压实就 OK 了，是吧？浅埋浅种，盆面土别埋那么多，别埋那么深啊，并不是说这个花盆多高你就要埋多高土啊，上面漏一点就漏一点，这无所谓。然后栀子花出现黄叶的一问题，它是不长根啊，这时候咱们。浇水之前用上这个刺激长根、调节土壤酸度、预防板结的这个微生物有机肥，咱们小勺啊，给它撒上20厘米花盆，给它撒上1勺到1勺半，撒在盆面，把定根水给它浇透，浇透以后放在有上午光照或者是之前讲的特别明亮的散射光的一个位置进行一个缓苗。黄叶不要去摘，让它自然的去消耗啊。什么时候不持续的黄了啊，咱们什么时候把完全黄的叶片给它摘掉就 OK 了啊。那第二种情况就是咱们已经换完盆的啊，已经换完盆的这个栀子花出现这种情况怎么办？那么你首先能做的就是一样啊，把盆面的土往下拿，土别埋太深啊，盆面土不要埋太深，要把它茎干位置给它露出来。你埋深以后，茎干上面印水啊，盆面土拿下来以后，周边的土啊，咱们往下压，给它压实啊，还是铁砂掌压实。同样的啊，咱们微生物有机肥啊，就边上这长毛的微生物有机肥，给它撒在盆面啊，撒在1勺到1勺半，然后把水浇透，这样根儿长出来以后，它就不再黄了。你换完盆以后啊，持续性的黄个不停，新叶出现焦边的情况，你就要给它拔出来啊。参考我刚才给栀子花咔嚓根系那个流程，重新给它换一次盆啊，最好换塑料盆，保证它活。后期再用大的瓷盆，好看的再去美化它。别忘了点赞关注啊。